饲牛囡仔破水鸡仔多。朋友来阮家坐时，拄食饱饱，腰未赴想我滴，看桌顶个菜较咸，笑笑问讲：也无请人客，哪会食遮好？我无张无弛应讲：哪有？啊，着泡水鸡仔多咧。朋友听无，我才知觉着即句是干那伫阮迄个钟头才是行个。我读国民学校进前，要算是囡仔，有特权免做工课。大人去田里，变个乌妈妈，规身躯汗的时，我爱小妹兼带小弟，甲隔壁的客人囡仔咧英国街咪小吹，用河里腔的客话，甲因踢网跳壳啊。阮庄里一半河洛一半客，客甲河洛拢会晓听对方的话，较亲的客话，河洛人嘛会讲淡薄啊，自来无族群问题。入国后头一个礼拜日，阿爸讲我咧读册啊，是大人啊，爱甲村里斗做事，喊我牵牛出去饲。你看西部的影戏，看人骑马敢捌欣赏过？进前我便看到较大个囡仔骑牛去饲，拢足想要甲因同款。阿爸叫我去饲牛，我是真欢喜。我甲牛牵出来，就要爬起去骑，咸菜伤细汉，煞爬袂起。阿爸讲爱叫牛先稳落来。我才有法度去你伊个脚踩片，牛就是唔肯稳鸡，我想要对伊个后脚关节扛起哩，伊用尾力甲我甩，佮我头甲我硬，阿爸先我抱起哩，再教我讲，等牵牛去狗仔底过一个时，伊就会稳了。啊那无，要习惯时，甲我熟悉了后，才指挥伊个行。庄下囡仔，唔是规日通天拢在饲牛，有时啊是去挂只尾，等来好食。过春了后，草啊青青，甲牛牵出去行村打青，也算是对伊洗手白、挂白、拉动、拉搭、拖犁、拖牛车的报答。狗对亲友，互伊入去浸一下，有时啊欢喜，伊会唱水味互我看。我甲学校本的课本炸咧，徛伫牛脚仔边，随在伊四处散步食草。我读我的册，免惊出问题，干那顾卖互伊去食着别人剥的稻啊就好。去到田头啊路，都碰到真济庄里甲我同年岁，还是比我较大个查甫囡仔，嘛骑牛出来。头家看我饲牛，大家拢欢喜化休。
啊，下嘛出来饲牛啊，咱个加一个伴，